屏幕前的观众们，大家好，我是瓶子。大家好，我是黄超。今天一共三场比赛啊，两场 A 组，一场 S 组。第一场比赛呢是 A 组的两支之前刚刚打过卡位赛的队伍之间的交手，一个是来自 B 升 A 的济南 RW 侠，一个是来自 S 调到了 A 组的深圳 DYG。 这两支队伍的话，你可以说在二阶段啊，他们一个代表了部分 S 组的状态，一个代表了整个 B 组的状态。这一次的交火啊，是让我非常期待，因为我们从目前的 RW 侠的比赛表现来看的话，他们在整个一二阶段进行了各种轮换。他轮换之后在 B 组是打出了一波连胜，对，算上卡位赛的话一共是六连胜，可以说是在 B 组展现了极强的一个统治力。对，但是我们再反观一下他们今天的对手深圳 DYG 的话，他们在整个第二阶段呢是品尝了一波连败。对，但是这样的连败呢，他们并没有在连败的过程当中做出轮换，而在今天却做出了第三阶段首场轮换，就让我们一起期待一下究竟谁能够打出什么样的状态。马上好，马上进入两支队伍 BO5 的第一场的交手。那么现在进入到了第三阶段了，对于这两个队伍来说的话必须要抢分了，因为现在啊，对于他们来说 A 组的六个队伍啊要去争夺四个前四的季后赛的名额，而现阶段来看的话，像滔博、 DYG 以及 XYG 他们三个队伍的话都还没有世冠的积分，而 RW 的话呢，他们在上个赛季啊是获得了世冠的积分两分，所以 RW 侠从目前情况来看的话是能够确保自己去打世冠选拔赛的。对，因为你要入围选拔赛的队伍要求是世冠积分必须大于零分。对，所以让我们一起期待一下这场比赛，作为三阶段两支队伍的首战啊，看看谁能够拿到这个阶段的开门红。蓝色方式的 DYG 首先是搬掉了夏侯惇以及太乙真人，他们在今天的首发名单上是上上了孤离。孤离在上一次上场的时候是打武汉一大 pro， 当时在落后两分的情况下中间轮换上场的，对，然后赢下了一局，然后最终大场还是输掉了。这也是深圳 DYG 在最近的比赛上啊，确实在发育的位置问题有一些，所以做出轮换尝试。看一下后续的班位啊，今天 RW 侠搬掉了双斧之后呢，放出了赵怀真，赵怀真一楼就抢掉了，而且这是在外面还有沈萌熙的情况下先把赵怀真选了。嗯，因为现在沈萌熙你放出来的话，对面即便是选了，你还有像孙膑啊、蔡文姬啊、张飞啊都可以选。对的，这把的话济南 RW 侠就是直接拿掉这头孙膑之后，深圳 DYG 再想出沈萌熙的话效果也不是很好了。对，所以他选择直接是先出到一个边路金小满，那么拿到孙膑、蔡文姬直接打 counter， 打针对你，用蔡文姬的续航来打你的拉扯。对，发育路上面的话都没有直接暴露出来，这样的话济南 RW 侠在后两手正好可以留一个 counter 位给到发育路上。对，这两个队伍的话对于发育路的保护都是很明显的啊。之前上的千城的时候呢，也是在射手位置的选择尽量去帮他做一些对位强的英雄，而花月在这个赛季的济南 RW 侠的比赛当中已经在发育路拿到了四次的 MVP， 这四次的 MVP 已经让他来到了发育路 MVP 排行榜的第四，所以花月也是济南 RW 侠取胜之道，获胜关键。济南 RW 侠第一个班位给到伽罗，给了一种要拿戈亚的一种现象，深圳 DYG 立马把这戈亚给搬了。那后面的话如果济南 RW 侠想在下路出优势，他可能中路位置上需要去补到一个沈萌熙，然后再在发育路上补一个萌雅，可以去打一个平推的阵容。对，但看 DYG 直接搬掉了两个射手，公孙离也给你送上了班位，而 RW 侠呢则是处理掉了最后一个班位上的王昭君。对，然后紧接着自己拿一星，因为前三手他们这个阵容啊只有拉扯、只有拉扯了，什么都没有啊。想要补一个开团啊，补开团的话就是另外一套阵容了。他现在还有一个射手没出，辛苦了朋友，把人开到之后要有足够多的爆发把人给秒掉，而现在的话只有一个前排冲阵的凯以及拉扯的孙膑和一个开团却爆发不够的一星，而夏洛特又是需要发育的，所以在射手位置上看他们补个什么了。这 DYG 把这塑料箱给抢了，安琪拉配赵怀真。哦，安琪拉在最近的8月3号的更新当中进行了下调，被动的伤害每层降低了3点，新增了每层2%的移速加成效果，然后一技能的话满级的冷却少了1秒变成了5秒，但是伤害基础伤害降低了50，这是安琪拉的一个调整，降低了他的一个爆发吧。
把他的爆发降低了。对，但是他增强了线上的一个对线能力，因为他放完火球之后用来清线，就一波一技能就可以直接把他的十层被动给叠起来。对，好，最后选了一个虞姬，这样的话双边的强度非常低啊，就比较需要发育了。这个阵容需要靠凯来撑前中期的强度，但是我们再反观一下深圳 DYG 的阵容，这个阵容就强很多了。下路孙尚香的对线配合蔡文姬强度够高，中路赵怀真加上安琪拉的线权能力也足够。上路的话，如果你夏洛特带的是闪现，不是弱化，打技巧满，昨天我们已经看到了，对线不是很好打，没有弱化好用。对，最近所有的闪现夏洛特对线技巧满，只要队友没帮忙，对线基本都是劣势。这把的话，济南大不侠前期基本上会是一个逆风。深圳 DYG 他这个赵怀真加安琪拉再配个蔡文姬的一个组合，配合着去控中轴还是特别强的。而且这一把因为你对抗路夏洛特这里是个闪现夏洛特的缘故，那技巧满再加上他们整个中野府的话，整个上半图是打得非常开的。对，就看看深圳 DYG 能不能把这套阵容的前中期的强势给他发挥出来。因为 DYG 虽然说他们目前是六连败啊，但是不得不说他们基本上每个大厂都有属于他们 DYG 的优势，但是这个优势呢，他们没有办法把他们转化成胜势，很多情况之下都是被翻盘。所以在当前情况下，他们需要做的就是我依旧保持前中期强有力的进攻，但是我同时要把这场比赛给他吃下来，我不能只有优势，我不能没有办法赢。确实他们更多的是一个优势开局，但总是败局收尾啊。甚至 DYG 这支队伍的话，在这个赛季一血次数是高达27次，排在全联盟第一，但是他的一血胜率却是垫底的，在剩下的队伍里面排倒数第二。而且他的非一血胜率也很低啊，非一血胜率的话排在了第15名，只有33.33%，意味着 DYG 就是一个打纯前中期的队伍。对，他们在15到20分钟的时候是他们胜率最低的时期，对，属于那个时期是属于中后期要打团战的那个阶段了。他们在那个阶段只有30.77%的胜率，在剩下的12支队伍里面排倒数第二。但是你要说他前中期吧，他在10到15分钟的胜率也只有45%，也不算很高。所以这样的一个情况，他们必须在第三阶段抓紧时间解决，否则的话，对于深圳 DYG 来说，他们要想去冲前四，会更加困难。是的，因为所有的队伍现在基本上全联盟17支战队都知道你 DYG 会打前期，而 RW 侠今天第一把就用了一个拖中后期的阵容来跟你对抗，就看 DYG 今天到底能不能一拳把 RW 侠的第一局给他打死了。如果打不死，好， RW 侠如果第一局吃到了甜头，那么这一场BO5可能都是以这样的战术来进行，专门去打你的痛点。对，我就跟你拖，我前期就不跟你打，但是我是个凯，你好拿我也没什么办法，因为你安琪拉你一套爆发你也没办法秒不死，秒不死就有凯。然后深圳 DYG 的发育路是一个苏尚香，也需要发育，也需要去打一个大后期。对，所以这一局比赛已经暴露的很明显了，玄凯教练第一把的 BP 在 BO5 第一局居然没有选择去跟 DYG 打强攻，而是打一个后期阵容，用孙膑的拉扯以及凯的前期来去做支撑。而 DYG 这一套基本上是全力以赴的阵容，到底能不能帮助他们赢下第一局？本场比赛是深圳 DYG 的主场，巅峰之路永无边界。双方在三阶段的第一个 BO5 的第一局马上开始，蓝色方深圳 DYG， 红色方济南 RW 侠。我是杰柔瓶子，我是杰柔黄超。哎呀，这个清线上面没有协调好技能的释放顺序，导致于小心的安琪拉先放了一技能，然后蔡文姬放个二技能把后排兵给弹掉了，安琪拉没吃到经验，导致他没有升到2级啊。对，结果是不弃升到了2级啊。这个开局其实是很亏的，你知道安琪拉这个时候才半级，才1级半啊。对，明明是一个很强势的中辅组合，却在等级的分配上出现了一些问题，对，细节没有处理好。哦，下路直接越塔杀了，一血到手，孤离上下一上来啊，就在下路开花。这没想到啊，花月这局比赛他已经升到2级，且他是应该有2技能的。上路也想造机会，小乐这一波是没有成功带走，子轩直接回头反打，完成对于小乐的反杀。哇，子轩大师状态延续下来了。哎呀，大师啊，你上一场比赛在卡位赛拿这个英雄获得了4连超凡，帮助队伍来到了 A 组。这一上来在上路就把场子给找回来了，
不过小乐他的技巧满确实在他众多英雄里面是属于胜率偏低的那一个啊。对，这个英雄在整个联赛当中的胜率是非常高的。我们先来看一下小乐的铭文，带了一个货源信仰暴击，然后带了是引力的攻击加上百川。姬小满的基本铭文，对，姬小满呢在当前的前七周常规赛当中啊，出场114次，胜率是54%。但是我们再来看一下，在小乐的手中啊，姬小满的胜率只有6战2胜，这是常规赛的数据，不算卡位赛的。所以这个数据是远低于目前联赛的整体水平的，需要通过小乐一场一场比赛把胜率给他追回来。那接下来这段时间的话，尽可能的还是多围绕下路去打吧。我觉得是 DYG 既然下路这个优势这么大，上路可以暂时不管了，对，至少满一打一就行。那这一波单杀了，单杀完了之后一星跟了过来，看能不能换一下，有机会闪现追上去，再来个一，伤害差了一点啊，被小乐走掉了。而且看小心也是支援上来，想蹲一下牵制转线，但牵制这里经验比较老道，绕了一个野区回去了，对，不给你这个机会。不知不觉中，下路这个塔都快推掉了。下路一开始爆发的这个一血实在是太伤了，而且孙尚香本来对线就强，再加上他还有个蔡文姬的保护。对，因为孙尚香一级的时候上线速度就是要比虞姬快的，你如果是要跟孙尚香拼上线速度的话，只有戈亚能跟他拼上线速度啊。而且虞姬这局我估计化月开局是先学的一技能，不然不会被孙尚香打掉这么多状态的。嗯，但他如果学一技能的话，他没有必要走得那么靠前啊。是的，你先看一下上路的这一波单杀，先是蹲草，一套技能打完了。对，然后塔下吃了个血包，子线把状态给回了上来一些。对，然后这个时候小乐他其实就只有这一段，对，他就只有一段一了。然后下路被弹到，这个情况下就放着，哦，又来一波。我估计就是这么杀的，我估计下路那一波就是这么杀的，又在这个位置卡你。顾里好凶啊！顾里上个赛季在 K 甲的 MD， 这个赛季转会到了深圳 DYG， 这是他这个赛季第一次以首发登场。对，上一次是在打武汉 eStar Pro 的第三局轮换上场。哎，来了，中路直接大闪过去，再接一个二技能。收下了小一的赵怀真，又是子轩。子轩目前的状态是由内而外的展现出了自己的自信，不管是在赛场上还是在赛场下。哇，这波来中路帮忙击杀打野之后，野区还能让无双进去摸一下，对，正好是小一野区刷新点上面对于小一造成的一波击杀，很影响深圳 DYG 他这里的打野节奏。嗯，那变相的也会辐射到其他路上，苏朗香这里就不敢去凶虞姬了，把野给反掉，安琪拉想蹲一个河道草，但是这是一个一星加上凯直接过去探视野的话，他也没什么办法。而且我看刚才紫萱回上路的时候，小乐好像卡了一下他，结果小乐自己被打出一个闪现来了。对，他现在好像有点打不过啊，在经济上落后了500块钱。这样的话，在上野的对位上如果失衡，那深圳 DYG 到最终就只能在下路打出优势了。下路已经压到了二塔前了，打得很凶，上路这波也压到了一塔的后方。一星这波跟过来之后打了一波三打二，直接带走了小乐的姬小满。上路的一塔也能推，如果 DYG 这样的话，我觉得上路不用管了，你就猛攻下路，就帮保着孤离，对，就帮孤离把下路绝对优势打开，因为上路你已经崩了，中路找到了机会。但是这波召唤人有技能，后续收掉了有被动的一星，但是这波一星也把召唤人给换掉了，换了一下。对，这波打野换了一个工具人中单，而且人头是给到了花月的虞姬，感觉这波就不是很赚了。这么打下去的话，深圳 DYG 的他的一个上野就会非常的崩。这张满是对线被打裂了，然后赵怀真这边是中路连续阵亡两次，对，这把就只靠孤离这个发育路了，全靠他了。这孙尚香在下路打出如此大的优势是万万没想到的，因为选了一个虞姬，我估计玄凯教练想的是你怎么着在下路你这个防御塔守个6分钟7分钟应该没什么问题吧但没想到一上来就崩了。而 W 侠也非常的果决啊，就是帮又不帮烈，我下路既然这么烈，我就直打上。龙在一控，这波正好转过来下塔是能够推掉的啊。
把一个中河中右河道位置给卡住，双方要换塔了。这 DYG 卡的是中左，对，夏洛特已经有了1000的经济优势了。对 ，RW 有点想打架的意思，在赶人，想往上挤一下。看来上塔是暂时不想丢的。对。小人，小易这波想过去拽人，但是也只能看到一个凯。千世他因为没有闪现，没有被动的关系，他站位不敢靠前，所以这个团战技能 RW 侠是比较难开起来的。在现阶段，他要等千世技能好，而升 DYG 的话，就可以用赵怀真和安琪拉不断的去找机会，搭住。没接上，这波只是想试探性的打一下。对，这波要是接了二的话，安琪拉一套应该是能够打掉无双半血，但这样意义不大。对，双方一直在中路中轴抢线，这样来帮助自己家的射手和对抗路啊发育。DYG 抢中的过程当中，小乐一直在下路刷，而 RW 呢，这是让射手在上路刷。紫萱的热点图基本上都是围绕着河道及上路。这个阶段因为双方的发育路都是那种发育型射手，所以现阶段是属于互相发育的一个阶段，并不会进攻到对手的野区。对，他们只会去控一下河道上会刷的一些小资源。其实目前无双的个人表现还是非常值得认可的，在这个赛季他上场之后啊，他的各项数据在打野位置都排在了第一位，比如说他的 KDA， 他的对位经济差更是高达了2950之高，2950相当于一个8到10分钟的辅助的经济了，很夸张。他这个数据可以说是完全不是属于 B 组水平了。对，就是无双现在已经完成了在 B 组作为一个无双打野，他现在就是向 A 组发起挑战。今天他的对手第一站就是小易，关键是他一共打了17局的比赛啊，他的 KDA 有10.63，他基本上不死，恐怖了。对，你如果打的少的话 KDA 高到10以上我觉得可以接受，但他打了17场的比赛了，场均死亡只有 0.73， 作为当前版本的一个坦克也还是有挺高的阵亡可能的，这也导致了他目前的没死成伤来到了96523，他一个基本上不死。对，有点不死战神的味道。当年的不死战神 6.6 还有神人，他们的没死神伤也就只有70000，但是这位选手作为一个坦克野的选手，他现在有90000以上。凯这里也开大了，一星帮助了两个。是的，赵怀真给个波波一下，那下路直接二闪进场，先打后排，把后排的闪现打出来，再把前排给放倒，直接带走了蔡文姬以及赵怀真两个。打团上面是已经打不过了，因为你在这个时候，安琪拉和赵怀真的这一套拿这个肉凯是没有办法的，打不出输出来。对，然后一心只要把蔡文姬框在里面，有一个梦魇质押在，你的蔡文姬的续航上也跟不上。嗯，因为有一心的外面支局在，所以你只要蔡文姬被框住，他一定能够挂上梦魇效果。对，他一直放一就好了，然后框几个死几个。刚刚紫萱的这一波进场也是很果断的交出了自己的二闪，去贴到了固定孙尚香的脸上。先看一下这波想赵怀真和纪晓满想打一个配合去打一波爆发，但是被孙明二技能抬了一下，然后在后续紫萱进场的时候就在卡你没技能的时候打了一波收割。对，有来这条龙最后还是被无双给冲下来，这一波框到了一群人冲进去，直接带手双 C 以及辅助，想要再继续收，再来个二技能打上去，退回了二塔下方，二技能正神没拉到，但还是要追击吗？再来个一技能挂上去之后，二技能再接个大招，七星光芒剑划死了小易。这波夏洛特是拿了个四杀，但第四个没跳出来，对他断掉了。在卡位赛的时候，紫萱的夏洛特就拿到了4连超凡，而这一次虽然说没有连上，但也连续拿到了4个头，顺势把中路高地破掉。甚至 DYG 这把已经凶多吉少了。主要是他们这个夏洛特，对这个阵容原本在下路可能双方会打得比较和平，但是没想到的是，深圳 DYG 下路居然用孙尚香打出了优势，但是上路崩得太彻底了。想看眼龙，框到了4个人啊，然后纪晓满又跳进去，5个人在里面，然后夏洛特进去拿到了3杀，然后在追击的过程当中，因为时间拉扯得太久，导致4杀没有连上，最终是停在了3连决胜。鬼四杀，这波红缺也打起来了啊！纪晓满22没有越墙走，夏洛特还要追，想追，
要拉扯一下，下路有二塔追不了了。在刚才那个龙团的时候，真是 DYG 在已经知道很难打的情况下，必须得去接那个团，因为他要拼一下。如果说把龙抢下来的话，对于自身是有个伤害提升，在打团的时候还能有一战之力。但是济南阿大不侠在当时那种情况下已经先把地理位置给站好了，同时夏洛特也是找好绕后位了，所以在那个时候就是请君入瓮的一个状态，甚至 DYG 就硬着头皮上了，很难受。对，现在的总经济已经拉开了6000，关键是今天的 RW 侠的第一局的阵容啊，它是一个偏中后期的阵容，但是却在中期的时候拉开了6000-7000的经济差，这让深圳 DYG 整个第一局的阵容的布局全部被打乱，以至于他们前期也没打出来，中后期也打不过了。这个叫我发育路是后期，关我对抗路什么事？9700块钱的夏洛特，6杀1死3助攻。子轩啊，他在这个赛季以及上个赛季连续两个赛季的成长，把济南二大不侠的对抗路的实力倒退到了2019年的春天。Red team has destroyed a turret。下路这波要怎么守？安琪拉这里如果一套给龙的话，那济南二大不侠可能要硬冲了。先用小技能清一下，外面支局直接给框三个啊，再进去一个凯顶在前方，让队友把下路的高地塔给推完。召唤者一人拉了两个人，机小满直接进去一踢了一下，但是上个全部打到了个前排的身上。这波下路的直接进场一个 A 闪收下了，机小满把小乐给带走。还有谁能阻止一下子轩？阻止不了他了。这个夏洛特现在出了纯金苍穹，而且他是双鞋神装。10000块钱的夏洛特，这才13分钟，纪小满才只有8000，对，对位领先了2000多块，3000块钱。小乐在上路的那一波跟子轩的对拼当中啊，被子轩回头反杀，这是在没有人帮助的情况之下完成的。正常的情况下，闪现纪小满是完全不怕闪现夏洛特的，因为是一个逆对位反杀。因为就算那一次紫萱单杀完小乐之后，但是在之后纪小满到达4级之后那个点上面还是反单杀回去了一次。对，但紫萱来中路帮忙 gank 了一下，抓掉小E之后，济南阿大不侠这里整个上野这一块就打通了，就失衡了。对，然后紫萱真正起飞的就是那一波厮杀，彻底起飞。这是要只送上下两路进去，然后等一下，等一下上路线。上路兵线来了，看什么一星，什么时候狂？召唤真的一技能没拉到人，安琪拉被迫交大，但上路的这个高地塔已经残血了。哎，这波要顺着中路的兵线继续打了。小满一技能拉空了，没拉到人。这波开大进场，把人逼退，一星外面直接框一下，框到了三个。但是在水晶的后方进不去，孙尚香现在的伤害打到夏洛特身上有点不痛不痒的。这波纪小满进去一技能拉到夏洛特，直接大招霸体规避，回头反打直接放倒了小乐，让花月的虞姬在旁边把伤害全部拉满。这波小乐他是想闪现一闪进去拉这个花月的，想拉虞姬，但紫萱是挡在那个位置上，吃了那一拉，对，帮花月挡了一下啊，让凯顶在最前方。安琪拉这一波交了大，凯根本就不怕。一星大招已经就位了，但这波因为凯没大招，济南阿大不侠选择先后退一下，打龙去了，马上要刷主宰了。这条龙甚至 DYG 也不敢看，只能出来把中路的线给他处理一下。龙拿完，再把野区收一下，感觉这个状态立马可以去压下一波了。五个人状态几乎全满。这个赛季济南 RW 侠在15分钟左右的胜率有60%，这是济南 RW 侠胜率最高的时间段。看深圳 DYG 怎么扛。一般这个时间段就是射手已经要神装的时候了。嗯，这把花月这个出装也挺稳的，最后应该是要做个步降出来。无双先吃第一波，又往前扛，
但是状态不是很好，站在这个地方把位置一压，然后夏洛特进场，二次进场打一波星星光芒剑，再先带走孙尚香，然后在正面有龙兵进去不管了，正面让夏洛特压人，后方让虞姬点塔，让我们恭喜济南二大不侠。第一局的比赛，济南二大不侠在自己胜率最高的时间段赢了下来，这也是让我们看到今天的深圳 DYG 似乎状态并不好，在整个中上野的配合上，他们在这个赛季的前两个阶段打得最好的中上野，在这场比赛居然被济南二大不侠这一套并不算强的中后期的阵容给他拿到了优势，自己陷入了被动，反而是孤离在下路打出了优势，赶紧调整，接下来把时间交给评论席。哦，这如果是今天这场 BO5 是这样的一个走势或者是状态的话，就阿拉不侠明显上半图的整体的节奏和对抗等级其实拉得满满的，包括像中期的几波中轴的摩擦，靠凯这个英雄单点其实给到 DYG 太大的压力了。因为济南阿拉不侠他思路很明确，自己哪个点强往哪打，并且发育路拿的都是抗压的，前期本来就是会有出现劣势的情况，但是香香这个点你没办法把下路拿到的优势在团战当中去给他呈现出来了，打不出来。主要其实还是在于前期嘛。嗯，前期因为双路的组合上面来说的话，肯定是 DYG 有优势，但这个版本的射手比较尴尬。然后其实正常道理来说，姬小满跟夏洛特来对的话，前期肯定还是姬小满加怀生要强度要高一些。嗯，但是前期让那个夏洛特嘛，紫霄人夏洛特的话，然后拿到优势的话，其实正常来说应该是中期。然后他们队伍的话可能下路会去边带，然后来牵制一下姬小满那边的支援速度，但在对抗上面来说，那个前期的夏洛特就有点拦不住了，在对抗路对来对抗路 吃一波线杀个人，来冲路吃两波线再杀个人，拦不住了，然后就很尴尬。是，对，而且打团的时候你可以发现啊，阿尔布加的阵容还是挺限制你的，就不管你来打先手还是被济南阿尔布加先手，他这手中路的一星总是能给你框到至关重要的那一个关键点蔡文姬，那一旦被留下了，你的开团手也被留在里面，你这个团就结不了了，夏洛特进场你拦不住。核心还是经济点，因为说实话他DYG 拿的是一个三线优的阵容，然后护大家姐去打平推，但前期不应该出现那个样子的失误的，就还是一样的，就是 RW 这队的话还是要去跟他多做一些上野的对抗，因为他们双路前期的话就是以发育为主的，然后他们射手定位的话在队伍里面就是不死发育打好，然后团战的时候把伤害打满，核心的 carry 点的话还是在上野，所以更多的话可能还是在前中期的河道视野上面的争夺以及转线上面的卡位那个地方要多做一些吧。但他们的上半图就是在第一局对抗当中没打赢嘛，因为下路也是二对打的时候深圳 DYG 自己出的优势，也不说有队友来帮什么的，自己上半图没打过，这个就是很大的问题了。我觉得现在 DYG 需要去好好思考一下后面跟阿达不侠的上半图的这个对抗的碰撞，其实这把蛮明显的，因为阿达不侠整体就在中左中右其实两波反卡，就是卡视野包括卡河道之后，其实对于 DYG 来说，就好像整个节奏都陷入了一个僵局。那张爱珍，只要你找不到机会，你技能交完之后，就是来到了阿达普侠轮次，每次都这样。他们打了很多次先手，但是都被反打。对，都被反打了。而且你前期很肥的这个香香，到了团战的时候，你会发现夏洛特一样有钱，他一个单点就可以限制你，你根本没得发挥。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孤立孙尚香的伤害 40.1， 这其实也侧面印证了一点，就是小新和小一还有小乐这三个点在。就是上半图这三人组的一个对抗上面其实并没有打出多少伤害。是的，我看到孤离在对线上抓花月这个虞姬的细节还是蛮多的，比如说他抬手一技能的时候就上去打一套，那抓了好多次这样的一个关键细节，然后打了很多斜线。就简单来说，一个是中后期团战阵容，一个是三线优的平推阵容。但前期三线优都没打出来，然后还让一个中后期的阵容提前发力就很难打。主要还有一点嘛，紫萱太吓人了。他跟千世我觉得今天都还是跟之前一样的状态保持得很好，非常好。对，看下本局 MVP 给到了紫萱夏洛特。这个夏师傅就是真的来一波的时候一个人头，来一波的时候一个人头。后面就真的已经完全拦不住了，因为其实大家也发现了嘛，就孙尚香其实这个版本他出伤不是特别快，
他需要很多铺垫，翻滚下一枪，然后包括要走位，然后在这样的一个当中，你很容易被对方抓到一些机会。那么紫萱正好抓的全是一些落点，翻滚完的下一枪出枪的那一瞬间，我到你脸上，你只能交闪。他前期太舒服了，他前期每次杀人的时候把对面带走，还把兵线都吃到了，这太舒服了。所以就经济都优了呀。对，那连人带线一起吃，你这怎么玩啊？前期被操作的细节了一波，这个时间点紫萱身上应该两层被动的，果然。对，所以他才选择反打去追你的。对，身上应该是两层被动。他这局七星光芒剑这个被动用的还蛮好的，几次用闪现去追人也是黏住了。在河道上的对抗，倒是觉得，我是觉得像这把阵容的话 ，DYG 更多的应该是去打打中上野，因为中上野的致死率要比吉娜阿达布侠前中期的致死率要高太多了，在河道这边的争夺上面配合都有点失误吧。这波也是阿达布侠先动，一个打双路，然后一个打对抗路。但是姬小满像这个样子死，确实是不应该的。说句实话，姬小满这个版本真的很难死。但他也是做了一个调整嘛，这个英雄。来听下本场比赛的语音回放。中国有血包吗 ？OK， 我不回了，我不回了。谁没闪？谁没闪？那个射手，七分零七，七分零七，跟我同步，跟我同步。狂人能打吗？你直接去收红得了。可以打，可以打一套，可以打一套。哎，没一滚，没滚。狂了。朱雨文，我不在，我不在。慢慢来，慢慢来。怀真没到，怀真没到，怀真没到。能看。哎，能上的。杀了。去拿红，你直接去拿红边。我毙了。这么一直拖我们虞姬很爽的。是的，是的。OK。被击败，压中。压中卡位置，卡位置，卡住，保位置卡住。他干你了，我成给你了。没拉，可以对中，我那边小心，别拖点，推中，对，可以推中，推中，我卡屁股，卡屁股了，哎，看怀真，看怀真，别怕，接满，注意接满，哎，狂了，我能打，两秒，就打这两个，好，来，小心，我狂他们 B 位置，然后下回抢龙，全漏，这波我们收个红的，好像，哎，他想来，把他放下来打，为什么，准备留，沉默了，丢，来，全过，慢打，怀真，可以直接打，慢慢来，不用慢来，五杀，小满，没有，小满没闪，两秒，我再看，追，我再看 ，nice， 追得到不？四杀够了 ，nice， 中来，这波可以顶进去，有大吗？安琪拉没到的，来，小满。沉默了，顶了，我被砍断了 ，OK， 慢慢来，我慌了，看情况杀人，杀不了，可以退回来，杀不了，杀高，下高，准备走，虞姬没状态，要反打，接我一下，小满没闪，往后拉，拉着打，吸血，准备一波，沉默了，慢慢打他，他丢到了，没到了，两秒，他好了。狂了，接下路特，哎，香，扣了，看好，他了，香一丝死了，点他一波，点他，小满，点他，来射，慢慢来，不要慢慢来，这个是很难的，你在打团的过程中，居然还有人能细节的听到这三个字，还做出回应。这是我没想到的，不是主要当时就是其实夏洛特整体发育成型完之后，然后给到对方的压力很大。其实后面我们看到那几波团战画面都如此，卡一个人往前把所有技能全吃完，孙膑开个加速以来，然后对方后排一顿输出就行了。对，尤其是一星这个大招一框啊，那蔡文姬大招每次都放掉，主要还是经济差。是，对，我觉得现在对于这个DYG 难题蛮大的吧，我觉得中上野的这个对抗是需要他们不断去加强的一个地方。但其实两位刚刚我们在私底下也分析过，就包括像怀真加上这个姬小满用掉了之后，其实在后续的一个整体班位上面对于 DYG 来说是一件压力很大的事情。对，限制很大，下一把只能抢蓝。下一把我感觉 DYG 最好还是要蓝色方，对，要红色方很被动，这怀真加姬小满这么用就很被动，对，还是要拿蓝色方吧。下一把如果拿蓝色方，我感觉简单阿达侠都可能会放大乔，但在班位上有优势的话感觉都没必要放，就看怎么应对吧，就最好 DYG 还是要拿蓝色方。是，就整体从不管是就班位容错率还是选位容错率相对来说会比较高一点，而且现在就在我觉得考虑下一局 BP 的同时，就你也需要思考你去如何增强自己上半途的一个强度，你还是把思路给做清晰一点。对， BP 是一方面，你想想他在中路那一波被开的时候是小E强行挤那个口子，你的中E塔的兵线已经进去了，讲道理你是要想的怎么把这个兵线给清掉，但是你强行挤那个口子把那个团开起来了。还有10分钟那个暗影暴君，当时挤拿阿拉伯侠在拿完龙的一瞬间都已经提前部署好
这个团我要直接开了，因为我知道你就是接受不了这个诱惑，肯定是要下来是尝试一下的，所以直接放过来选择一套打，就直接把局面完全打回来了。当然来腾讯视频看 KPL 夏季赛，通过发送弹幕竞猜比赛万元 QB 精美手办等你来抽，上快手搜 KPL 一起为喜爱战队加油，精美周边海量 QB 皮肤道具等你来看 KPL， 上咪咕来咪咕视频看 KPL 夏季赛 VR 视角解锁全新观赛体验。我觉得无疑对于 DYG 来说压力是比较大的，一个是这下一局的一个BP 选择，包括红蓝方选边，包括他们最终比赛当中的一个人整体策略到底要往哪个方向去进行，都是比较大的一些难题。 OK， 比赛马上开始，稍事休息，一会儿回来。